注意看。火车上，女孩和大叔聊得正开心，女孩突然感觉自己要憋不住了，于是立马起身朝厕所走去。不料敲了半天的门却没有反应，恰好这时有乘务员经过，于是他就让乘务员开一下门。乘务员敲了敲门，发现依旧没有回应，这就奇怪了，这个车厢的厕所在上个站就被反锁了，怎么这么长时间过去了，里面的人还没有出来呢？这一反常的情况引起了乘务员的警惕，于是他立马去把列车长找来。列车长赶来后又敲了敲门，结果还是没有反应。他问乘务员是不是没开门，可乘务员却告诉他说自己就没锁门，里面一直有人。听到这话，列车长知道一定是出事了，于是就叫乘务员去找乘警长大罗来。在大罗赶来后，乘务员想要用钥匙开门，结果却被大罗制止，因为他发现钥匙孔里有残留的碎屑。他小心翼翼地用工具将碎屑挑出，顺势装进密封袋保存备用。在完事后才叫乘务员开门，可就在开门的瞬间，乘务员被眼前的一幕吓得惊声大叫。原来里面躺着一个浑身是血的男人，乘务员的惊叫声引来人们的围观。列车长急忙去维持秩序，大罗从一旁摸了过去，发现男人早已没了气息。他立马拿起手机打给了刑警队，汇报情况并请求协查。很快被害人的资料就传了过来，死者名叫张明启，52岁，在北京海淀区龙华小区居住，是一家民营建材公司的老板。他这回买的是北京西到深圳的硬座票，卧铺是他上车后才补的。经过初步勘查，死者颈动脉断裂，头部受到钝伤，估计是倒地后碰撞造成的。他随身携带的手机、钱包和密码箱都在，都没有翻动过的迹象，而且厕所门也没有撬动过的痕迹，像是用钥匙锁上的。就在乘警向大罗汇报时，大罗突然拿起了密码箱，轻轻一摇，发现里面好像是空的。大罗利用之前学到的方法，很快就打开了密码箱，果真发现里面什么都没有了。接着大罗找到列车长小林，向他了解卧铺车厢乘客的情况。林车长告诉大罗，最先上车的是喜欢摆弄相机的陈海，随后上车的是那对小情侣，接着就是受害者张明启和他的保镖洪刚。因为他们带着贵重物品没买到卧铺，因此就给二人安排了上下铺。然后是客运公司的财务经理老刘，本来是安排他去软卧的，可他坚持要去硬卧车厢，没办法就给他安排了硬卧下铺。最后上车的是做生意的马先生，他说自己有腰椎劳损不能久坐，因此就给他安排了个中铺。列车长回忆道，那个张老板说自己是做生意的，因此密码箱不可能是空的，厕所的门也有些蹊跷，只有火车的专用钥匙才可以从外面锁上，而这种钥匙只要是在火车上工作过的人就很容易得到。事不宜迟，大罗让乘务长抓紧去查一下，看看有没有列车员丢过钥匙，特别要注意那种破损或者是老化的。林车长有些不解，大罗解释自己刚才在钥匙孔里发现了钥匙上脱落下来的电镀皮，因此这把钥匙成了关键的证物之一。在林车长离开后，大罗又将车厢乘务员小雪叫来询问。大罗问他在工作时有没有发现车厢里那6位乘客有异常情况。小雪回忆了一下说没有，自己只是和他们随便聊了聊。最后上车的马先生称自己是做服装的，小雪就问起了他有关衣服质量的问题，可马老板却躲躲闪闪回答不上来。而死者张明启是做建材生意的，他说自己这趟是去深圳签合同的，恰好最近小雪家里在装修，于是就问他实木地板好还是复合木板的好。可老张却没给出专业的回复，只是告诉小雪自己喜欢什么就铺什么，管他别人说什么呢。除了这俩人外，其余的4个小雪都没有接触过，因为那几个人都不太喜欢说话。在和小雪了解完情况后，大罗带着徒弟陈军赶往出事车厢，准备和乘客接触一下。在将事情告知大家后，大罗便转头询问张明启的保镖洪刚，问他是什么时候发现他老板不在的。洪刚回答是在衡水站开车以后，同车厢的旅客也称在开车后就没见过张明启了。还有一个重要情况，张老板随身带着一个密码箱，有人见他拎出去过吗？见没有人作声，大罗又补充道，说他们打开了密码箱，却发现里面是空的。大罗话音未落，一旁的刘经理就马上大喊道，空的？不可能啊！谁也不可能拎一只空箱子，肯定啊，有人图财害命，是吧？抓住他，非让他偿命不可。大罗听后说，凶手肯定是跑不了的，因为案发后列车一直以
每小时120公里的时速行驶，凶手是不可能跳车逃走的。一旁的陈海提出了疑问，那要是在衡水站停车前发生的，车一停他不就跑了吗？其实大罗也想到过这种可能，不过这样一来不就等于暴露自己了吗？凶手不可能那么傻，因此车厢内的人都有作案嫌疑。所以大罗需要了解一下，列车在到达衡水站前10分钟，也就是18点30分，到发现张老板死时的19点30分，这1个小时的时间里，各位都在什么地方做什么？首先是看着人畜无害的陈海，他说在列车到站前，他从另一个车厢刚走回来，车就到站了，于是就下车去转了转。乘警问他去那个车厢干嘛去了，陈海回答说就是随便转转，拍了点照片。大罗说可不可以看一下相机？陈海一听说当然可以，不过很快又改口称相机没电了。第2位是做服装生意的马老板，马老板说那1个小时自己去硬座车厢了，可当大罗问他去干什么时，马老板立马神情慌张了起来，结结巴巴地说自己本来买的是硬座，后来改卧铺就把东西落在座位上了，所以就回去取了一趟东西。接着大罗又问他原来的座位是几车几号，这时马老板眼神开始飘忽，支支吾吾的半天说不上来，想了几分钟说应该是9车98号吧。接着是公司财务的老刘，他称自己当时是在车厢连接处抽烟，后来火车到了廊坊站，他就下车去站台活动去了。第4位是那对小情侣女孩马乐，他说自己一直在看书，不知看了多久就睡着了，等醒来时发现车厢里没一个人，都是过了一会儿才回来的。最后是马乐的男友文海，他说自己当时闲着没事，就去骑车去看人家下象棋了，一直到衡水车站才回到卧铺。在了解完情况后，大罗表示感谢大家的配合，不过在案件没有调查清楚前，所有人都不能擅自离开车厢。接着大罗又向陈海要摄像机，陈海还想以没电为由拒绝大罗，可在大罗的再三要求下，他只好拿出了相机。在离开前，大罗问了一下刘经理抽什么牌子的烟，刘经理脱口而出红塔山，可当大罗打开吸烟处的烟灰缸时，发现里面都是中南海的烟头，根本没有红塔山的烟头。看来刘经理根本没有说实话，而那个做服装生意的老马也撒了谎，因为9车根本没有98号座位，除了刘经理和老马外，其他人的神情看起来也都有问题。大罗叫徒弟陈军立马把5人的身份证号报告给铁路公安处，请地面民警帮助协查一下这几位旅客的情况。几分钟后，林车长赶来，说所有的列车员都查了，包括行李车行李员和邮政车邮政员，所有人的钥匙都在，而且没发现有破损的情况。那这把钥匙究竟是哪来的呢？随后大罗把洪刚叫了过来，有些问题想再问问你。张老板的箱子里有什么东西？钱多少？60万。60万。带这么多钱干什么？在北京的生意有点麻烦，他这次回深圳就不准备回来了。什么麻烦？和别人有点纠纷。看来张明启是准备跑路的，没想到却栽在了半路上。随后大罗让洪刚仔细说说，你是什么时候和张明启分开的？是因为什么分开的？洪刚说他们是在衡水站分开的，当时他们俩人在餐车吃饭，吃到一半时，张明启突然提起密码箱说要去上厕所，结果去了就没回来。洪刚还以为他是回卧铺了，也没多想就去把账结了。恰好这时列车到站了，他直接从餐厅下车去站台转了转，等他上车后还是没看到张老板，找了几圈也没看到他，就以为他是丢下自己提前下车了，可没想到他是死在了厕所里。听完洪刚的描述后，大罗问他周围人有没有什么异常，洪刚说他感觉那个老马有些怪，自从上车后就一直盯着他们，眼神总是鬼鬼祟祟的。听完后，大罗让人先把他送回车厢。其实大罗早知道他是在说谎，因为餐车吃饭一直都是先买餐票，因此不存在吃完饭才买单的情况。很快刘经理的问题就调查清楚了，原来他涉嫌挪用公款和贪污腐败，纪委正在对他进行调查，公司领导也正在四处找他，没想到他已经坐上火车要逃跑了。警员给大罗打去电话，将这个情况告知给对方。另一边，火车到达了聊城站，地面警察赶来将死者的尸体运走。大罗趁机向领导汇报车上的情况，然而就在此时，车厢内有了新情况，一个神秘人顺着梯子爬到上铺，拉开一个手提包，顺势将手绢里的钥匙丢了进去。随后就见刘经理从车上下来，着急忙慌的要离开，说公司临时有点事，因此提前下车。就在要离开前，陈军挡在了面前。刘经理，车上的事还没有弄清楚，请您等一等。车上的事跟我有什么关系？
我下车是办公事儿。再者说了，我也是铁路上的人呀，还能跑了啊？您坚持要下的话，那也得等罗警长来了再说呀。你什么意思呀？你这是？就在二人推搡时，大罗及时赶来。刘经理质问罗警长为什么不让自己下车，耽误了工作，你们谁能负得了责？大罗直言自己会负责，因为他此时已经知道刘经理的底细了，因此就更不能让他提前下车了。大罗又问道：“你是怎么知道张明启的密码箱不可能是空的？”刘经理慌张地说自己瞎猜的，看他说话的意思，好像密码箱里装的都是钱。大罗微微一笑说道：“刘经理，你的包里装的也都是钱吧？”刘经理急忙否认，还说自己又没打开密码箱看过。之所以知道里面装的是钱，是因为他之前和张明启取过经，向他讨教过赚钱的手段，说等自己退了休也好自己干点买卖，只不过这手里没有太多的资金。张明启说：“那就和我干吧。”说着就指了指密码箱，说里面全是钱，跟着我干就对了。大罗不想再听他狡辩，直接将他带到行李车厢审讯。可此时刘经理还是揣着明白装糊涂，一直强调人不是他杀的，这事和自己无关。大罗说列车上的案子与你有没有关系还有待调查，可路局监察处已经查清的案子，你大概不能溜之大吉吧？大罗已经很明显的提示了他，可刘经理还是心存侥幸，不愿交代。大罗也不想再和他废话，直接将他挪用公款的事说了出来。这时刘经理见瞒不住了，就说自己是在经济上犯了一点错误，他这趟出去就是想找朋友借点钱来补这个窟窿。你是想找朋友借钱补上这个窟窿呢，还是想用不义之财补这个窟窿呢？我现在正式向你转告路局监察处和纪委的通知，请你随本次列车返程回京，交代问题。刘经理听后激动地说自己的问题会说清楚的，可是列车上发生的事确实和他没有关系。大罗告诉他都会查清楚的。过了一会儿，小雪突然想起了一件事，说列车到霸州的时候，张老板下车买了好多吃的拿上车，可没过一会儿就又听见他好像在吵什么。他走过去一看，发现是张明启在骂他的保镖洪刚，直到自己出去制止张老板才停了下来。不过看洪刚的脸色，应该是骂得挺凶的。而那个时候车厢里好像再没别人，只有陈海一人在那摆弄相机。而就在罗警长了解情况时，马老板趁着所有人睡觉时悄悄下了床，随后拿起自己的背包溜走。不巧的是，在出车厢后正好被文海给看到，他立马回到车厢，把老马跑了的消息告诉陈海。随后陈海又急忙找到乘务员，将这个重要的消息告诉了他。小雪不敢怠慢，立即起身跑着去找罗警长。与此同时，有关马老板的资料传了过来，大罗发现他是一名在逃人员，网上还有他的通缉令。这时小雪跑来将老马跑了的消息告诉了大罗，大罗立刻安排让所有的乘警分头去找。文海一路跟踪，最后来到行李车厢，发现老马藏在了货物箱后，文海立马冲了上去，将老马提着领子揪了起来。干什么呀你啊？不认识我了？不认识啊？哎呀，我认识你，就是撕了你的皮我也认识你。你说什么呀？害怕人就能跑啊你谁呀？被你害惨的人。话音未落，文海直接大打出手。二人之间究竟有什么深仇大恨，能让文海对他如此憎恨？就在这时，大罗和陈军赶到，随后老马被带回办公室。陈军从他的包里翻出了一把列车专用钥匙，老马一看立马慌了，大喊说这是有人在栽赃陷害他，说着就要去抢钥匙。身后的陈军立马控制住了他。之前在调查时他就说了谎，他根本没有买硬座，列车长直接给他安排的硬卧。那他究竟是干什么的？到底和杀人案有没有关系呢？在大罗将他的谎言揭穿后，老马瞬间蹲在地上哭了起来，说自己确实是撒谎了。原来老马是做药品批发生意的，图便宜就进了一批假药，很多人吃了之后都出了事。前几天有人把他举报了，因为害怕所以就想着出去躲几天，可不想一上车就碰到那些被假药坑害的人，害怕被认出来，所以就找乘务长买了硬卧的票。而文海就是因为这个原因跟来的，他的父亲因为吃了马东的假药，现在还在医院里躺着。之所以不去报警，是因为自己想跟着他找到贩卖假药的窝点，然后把他们一锅端了，让更多的人远离假药带来的危害。而文海所说的话，大罗并不完全相信，他认为车厢里的几人都有作案嫌疑，那这几人当中谁才是真正的杀人凶手呢？就在大罗找不到头绪时，陈军拿来了陈海的摄像机，
在反复的看了几遍后，他终于在相机里找到一些问题。随后他来到硬卧车厢，把相机还给了陈海，然后坐在保镖洪刚对面，直接就说：据我们掌握的线索来看，张明启的死，你有很大的嫌疑。什么？幸福的，你到底什么意思？你给我说清楚。我们怀疑是你杀了张明启。洪刚听后大喊自己没有杀人。大罗说：你之前没有说实话，在餐车上吃饭时，张明启并没有先离开，还有在案发前你曾和张明启吵过一架，原因就是因为钱，因此你就有了作案动机。可洪刚也不是吓大的，直接就让他把证据拿出来。可大罗并没有理会他，直接就让徒弟陈军把他带走。转眼到了第二天，火车马上就要到达九江站了，因为要贩子被抓住了，所以文海和对象要提前下车回北京了。而没到达终点站的陈海也开始收拾行李了。你也要下车啊？我可不敢一个人跟这儿待着，我跟他们一块儿下车，到九江待几天再说。真是没想到电视上会出这种事儿，不过还好凶手已经抓着了。听到这话，陈海迟疑了一下，随后陈军正好路过，小雪问他怎么还没休息。陈军说向处理汇报的案子刚弄完，自己能回去睡觉去了。看来案件侦查的差不多了。很快列车到达站台，文海和马乐下车后，陈海也紧随其后，不过他并没有着急离开，而是转头去了另一个车厢，取下了一个手提袋。然而就在他要提着袋子准备离开时，大罗和陈军出现在了眼前，陈海瞬间愣在了原地。随后陈军拿过手提袋，打开后发现里面装的全是一沓沓的现金。紧接着洪刚、马乐三人也返了回来，这下陈海才意识到自己原来早已暴露了。我不甘心，你们让我死个明白。你们是怎么发现我的？其实是你自己告诉我们的。胡说！是你的聪明害了你自己。你真应该看看你自己的摄像机。不可能。原来在他的摄像机里有一段视频，正好拍到了张明启打开密码箱的过程，里面白花花的现金成为了他犯罪的动机，而密码也就是在这时搞到手的。陈海怒斥说这也说明不了什么，可接下来还有一段最重要的视频，而这段视频并不是他录的，而是洪刚在把玩他的相机后无意录下的。张老板，您回来了啊？我随便吃了点饭。啊，哎，您的保镖呢？谁他们知道？又怎么了这是？他让我加钱，我把他骂了。哎呀，哎，一会儿车就停了，咱下边去看看去。下去啊？我这离得相当不方便。哎呀，我帮您拎着，咱下边透透气儿去。你等我穿上鞋。行，穿鞋。来，我来。随后陈海就提着密码箱跟着张老板出去了。这样看来，他就是最后一个和被害人在一起的人。而最关键的是，摄像机在关键时刻没电了，这才导致他没能取出袋子来。而陈海10年前也曾在列车上工作过，因此他才会有专用钥匙，而这把钥匙也正是他为了栽赃放到马老板的包里的。而最后抓洪刚以及小雪和陈军的对话，都是为了让他放松警惕而演的一出戏。在铁证面前，陈海最终交代了作案过程。原来在二人准备下车前，张明启上了一趟厕所。当张明启进去后，陈海看到周围没人，就起了歹意。到这儿，凶案终于真相大白。陈海懊悔地蹲在地上，只因自己一时的贪欲就犯下了如此大错。可是说什么都已经晚了，等待他的将是法律的严惩。